如何成为一个国际超模？今天要拍的是 Atelier Versace。如何成为一个国际超模？今天要拍的是 Jean Paul Gaultier。如何成为一个国际超模？今天要拍的是 Maison Margiela Artisanal。如何成为一个国际超模？今天要拍的是 Oxaro。如何成为一个国际超模？今天要拍的是 George's Hobbyca。如何成为一个国际超模？今天要拍的是 Dior。My bag, my neck, my bag.